以后在家做可乐鸡翅，千万不要直接下锅煮，那样做出来一点都不好吃。今天分享一个简单又好吃的做法，你可要看好啦！8块1斤的鸡翅买回来，先加点水，然后清洗下表面的脏东西。洗净后一定要冷水下锅，放葱姜，1勺料酒去腥。煮开后，把表面的浮沫给它撇干净，煮个3分钟左右，给它捞出来。热锅凉油，倒入鸡翅中，小火慢慢煎。煎完一面翻过来煎另外一面，煎至2面金黄，然后放葱姜，1个八角，几颗冰糖，调味来点生抽，少许老抽，1罐可乐，扣盖中小火煮10分钟，最后大火收浓汤汁就可以了。这样做的可乐鸡翅，老人小孩都抢着吃，一个字，好甜。学会了年夜饭上给家人露一手吧。Just like this.